挺喜欢上海的小资生活，就没动。那么在上海呢，接的一些这个片子呢，都是让他演一些个漂亮女孩，轻飘飘的，没啥分量的角色。那么等着等着，他等来一个机会。这个电影的名字叫《好奇害死猫》。《好奇害死猫》对我来说意义非凡，它真的是改变了我对于这个很多我做的这个事情，让我更清楚的知道我在干嘛了，让我知道我是非常喜欢，以至于就我把它称之为达到热爱的这种程度的这个表演，这个工作了，让我知道这一点了。这个影片里边呢，找小宋家演什么呢？是人家一个已婚男人的，说白了叫小三儿，叫二奶，反正这么个角色。他还是洗头妹、发廊妹。当时其实作为个女孩，本能来讲呢，不愿意接这个角色。可他把剧本看完呢，发现这个本子很好。就你别看他个出身低微，一个发廊妹，可是这个女孩呢，是一个敢爱敢恨的，为了追求爱情呢，胆子很大，很勇敢，也投入，大起大落的。而这里边呢，他又演这么一个小三儿的角色呢，有的时候很委屈，所以这个角色本身呢，其实是个悲剧角色。你也走到这半天里了，想甩了我了？咱们俩以后就别再见面了，啊？嗯。因为我觉得这样下去对咱俩谁都没好处。对，嗯，所以这个算是补偿你的损失。真的？尤其有一出戏，小宋佳后来演戏的时候，他跟谁？跟著名的这个演员胡军，他俩搭戏，他演的就是胡军那个角色的小三儿。胡军说：“你呀，手太粗糙了，你保养保养。”这时候这个洗头妹说了一句令所有人听了都感到心酸的话：你根本就是嫌弃我，你给我天天给人洗头，我手能不糙吗？我要有钱，我也可以什么活都不干，也跟他一样能白白嫩嫩的。我自己讨厌我这种手，但我就这样，你管着吗？你那么读这剧本的时候和演这戏的时候，小宋佳都哭了。所以这一幕你看，他虽然演一个不太正派的女性角色，可是这个女性角色有彩，值得一个演员深入的挖掘去。所以好奇害死猫呢上映了之后呢，他因为这个里边这个洗头妹的角色还在一个大奖当中得了一个最佳配角，从这个角度直接杀入影视圈。有人说他就能演那种挺性感的，确实小宋佳在里边扮相挺性感，还穿的薄露透的，可是这个角色确实使小宋佳的演技上了一个台阶。我觉得如果说不管说男人还是说女人啊，说她性感，我觉得首先第一个要素我觉得是成熟，当然你说她青涩那种清纯也是另外一个感觉味道哈，但是我觉得应该是那种是应该经历过很多事情，然后之后呈现出来的那种很从容，那种很潇洒，很淡定，很自然的那种状态，我觉得才是真正的性感。那会儿那么说我都不好意思，你知道吗？我就觉得我都觉得谁夸我骂我呢。那么接下来呢，就是咱们大伙耳熟能详的大戏《闯关东》，小宋佳在里边呢跟刘斌这样的老戏骨大戏。那么这部戏呢，应该说使小宋佳完成了一次脱胎换骨的变化，而且这里头他的角色跳跃性非常大。我们看他演这个仙儿，原先是山东农村呢一个不谙世事的农村丫头，也没什么心眼儿，家里说这个跟那个传闻订婚了，那些甚至要逃婚，两个人一起跑了。俺跟你偷着跑，你到村口等俺。真的？嗯。你铁了心了？铁了。可是闯关东的过程当中呢，吃尽千辛万苦，迫于生计没办法给人家当童养媳。我家有个儿子叫梁，他有病，让你给他当媳妇儿。只要能救活俺哥，啥都行。姐，
你走吧，刘妈都跟我说了，长龙哥才是你男人，快去找他吧。从这家里跑出来呢，又当了二人转演员。但是咱们实话实说啊，闯关东里头有些地方拍的不是尽善尽美，那个时候没有二人转的说法，二人转是1952年才定下这名字。过去旧社会里头二人转叫什么呢？蹦蹦戏，也有叫二蹦子的，就这行这个地位比较低下，是唱这行的人死了都不能进祖坟，那过去这艺人地位低嘛，所以他跟着唱这个蹦蹦戏成了一个蹦蹦戏演员。天花的背啊，桃花草当中那当花的香啊，然后被这个地主老财恶霸给糟蹋了之后呢，离开这个戏班子呢，又差点成了妓女，在山林里转了一圈，吃尽了苦啊，砍过树，放过牌，回头又入了二龙山当土匪。十大罗汉送我有今日仙儿要上山，敬请神明多包涵，人权贵贱都是人，一大恩人一分钱。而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这个仙儿呢跟传文传武哎都有一定的这个感情戏，到后来呢围绕这传武呢几进几出，跟朱开山一家这个恩怨情仇，包括在二龙山当土匪这段日子，闯关东中间的一段戏，哎就劫那个地主老财姓高那家，这个小宋家转着手绢在那唱二人转，然后从扇子底下拿出手枪，啪就一枪，显得很潇洒，把当年学那点东西什么音乐形体这不全用上了吗？所以说这个戏呢基本上这个跨度特别大，就从良家妇女演到这个山林上的土匪，而且这个过程当中还有大量的感情戏揉到里头，但是我们看小宋家呢表现的还是中规中矩，把这个人物的一些骨子里的东西给演出来了，那种比较仗义敢爱敢恨而且能够牺牲自己呈现他人的劲头，他演的是不错的。谁放了条子就得砍谁的头，这是咱道上多年的规矩，不能因为我是二掌柜的就把这规矩给变了。照规矩吧。张家长，我回来之后杀呀剐呀任由弟兄们处置。但是拍这部戏呢，小宋家吃了不少苦，你别看这个戏呢是在他老家黑龙江，那个哈尔滨的温度啊和拍戏的地点就大小兴安岭那那可差老远了。戏里闯关东，戏外也像闯关东一样，整个这个团队的人经历了十几多个城市，然后相对条件比较艰苦而且特别冷。对，我记得我在拍那个雪乡就是特别美的下雪那段的时候，全剧组女演员就我一个人，全是一帮老爷们儿。所以当时在那儿拍戏的时候呢，小宋家遭了不少罪，而且一拍戏连着多少天洗不了澡，包括吃饭都得赶紧吃，晚一会儿就凉了。所以当时拍这个戏的时候，刘斌挺服气，说这女孩子还真行，老爷们吃不了的苦她都能吃。中间有一段戏是小宋家演这个仙儿掉河里了，掉到河里爬上来，你想天那么冷得冻成什么样，小宋家不会喝酒，一口气干了大概得有3两多二锅头，就是让身体暖和起来。我跟传武跳之前，剧组特别贴心的一人准备了一件防水衣，就贴穿在身上的，我们都觉得剧组真好，结果一穿发现不行，跳不下去浮上来啊，对没办法，所以穿不了了，剧组给我们准备第二件物品，一人一瓶二锅头。所以这个戏呢看出小宋家不怕天不怕地，敢吃苦，为了艺术是敢献身的。那么闯关东这部戏演完了以后呢，小宋家大放异彩，
好多这个剧组都知道他了，所以接下来呢，他的片约不墨了。其中呢，有一部戏值得大家关注，这部戏呢，在中央电视台8号热播过一段时间，哎，名字叫《大理当嫁》，主人公叫江大燕，哎，就是这小宋佳演的，哎，一晃30出头了，也没找对象，家里是着急，朋友也着急，给他介绍。这6个男人先后谈过恋爱，这6个男人那就有意思了。有的是为了谈完恋爱就出国的，那是郭涛演那个角色；还有一个角色是斤斤计较的，每月俩人各还多少房租都得提前个算盘扒拉好的。这个角色是我记得周杰演的。反正里边跟6个，哎，给人家给他介绍男朋友，还有比他大30岁的，还有比他小一轮的。女人越老越沉，像我这岁数的，就像是一个硕大的铅球。扔出去没人敢接，都怕被砸着了。都家人有约了，你也考虑我。对不起，我也考虑。对不起啊，闹了这么多事儿，让你也跟着受气。别这么说。如果你愿意，我愿意，我愿意跟你谈一场恋爱。我对你的感情呢，不是爱情。要是有一天因为这个把你伤了，我自己都不能原谅我自己。这位就是我的女朋友兼领导，江大燕。我要去北京看你。我要去甘肃找你。反正谈着6次恋爱，谈的挺热闹。小宋佳在这里边是第一主角，800多场戏。那么这个戏呢，小宋佳开始接是从哪个角度接的？本来这本子不叫大女当嫁，叫剩女当嫁。剩女咱们知道，现在网络流行语，岁数大嫁不出去的女都叫剩女。说北京有70万剩女，上海有50万剩女。小宋佳那时候接着本子，看这个剩字就来气，他凭什么呀？这叫剩女？我们也不算剩下。而小宋佳说，真正的。就说有追求的人剩下是什么？这个社会压力太大，咱们都不停地往上爬，不停地为了美好明天奋斗，奋斗奋斗，你累了，喘口气歇着，四下一看，原来自个儿没伴儿，那是生活的压力、跟社会的压力以及个人追求造成的，所以不能用剩女的剩字带有侮辱性词汇形容大龄女青年。所以当时他建议你改成大女当嫁，就这么这片子最后出来就叫大女当嫁。大女代替剩女这个词会更亲切更友好，没有那么大的歧视的成分在里面。而且我觉得现在这种都市女孩子，可能越来越多的人越有自己的追求，有自己的事业工作等等等等，所以在爱情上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说你着急或者说努力就能够得到的一件事情，还是顺其自然，然后好好享受，然后可以不要去面临那种像剧中江大燕那种父母的家庭的逼迫，那么着急让她去相亲找对象，可以去轻松的快乐的去生活，我去享受很多应该好好享受的事情。如果改成比如说盛放的那个盛剩女的话，我就特别特别的喜欢，因为我觉得每个女人都可以像花一样。那么小宋佳在这里边跟6个男演员谈了6次恋爱，我们可以想到这种6个人绝对不同，那么小宋佳的配戏也不应该一样。所以他在这里头，大家一看小宋佳的演技真是比过去要成熟多了。